讲解6至3的第9题，题目是要求我们对 tangent x 乘上 secant x 的3次方做积分。因为我们知道 secant x 的微分是 secant x 乘上 tangent x， 所以我们先将题目改写成 tangent x 乘上 secant x 再乘上 secant x 的平方。然后我们令 u 等于 secant x， 则 du 为 secant x 乘上 tangent x dx， 这是简单代换。所以我们可以将原式改写为对 u 平方做积分，积分出来就是1/3 u 3方加 c，u 再用 secant x 代入，所以答案是1/3 secant x 3次方加 c。